Hello，各位同学，现在呢，我们 Scratch 课呢，我们现在要来学如何当一个翻译猫。OK，那我们翻译猫就一定会用到这些种种众多的音效。OK，那音效的话，这个第一个喵嘛，那你可以用其他的，你这边自己选啊。如果给它随机选，就是按这个惊喜。然后我刚刚说，好，随便再一个，怎么都一样呢？好，那这个是内建的，那我们也可以自己录。那我现在做翻译猫嘛，所以我自己录一个翻译。哦嗨哟 ，OK，那这个就是我们自己用的，所以我们这个我要给它早安日文 ，OK， 这是早安日文，然后我现在再录一个，よろしく。よろしく。好，我也不知道我念的对不对，没关系，这个就是请多多指教日文。OK， 那再一个好了，还有什么？こんばんは，应该是晚安吧？好，こんばんは。我刚刚说到那个，こんばんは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晚安。好，那我们都命名好了之后呢，还有一些奇怪的音效，看一下。おはよう、よろしく、よろしく啊，随便啦。OK， 这就是一个翻译功能。こんばんは。好，那还有喵。好，那接着我们回到我们的程式这边。我们一开始，好，我们现在已经定位到这边了。OK， 那我们就继续留着。它初始，这就让它永远都从这边开始。那我们用，它是直到结束，所以它会一直，你如果用这个直到结束，它就一直叫，直到你用停止所有声音、停播所有音效，它才会停掉。那如果我们单纯说一开始就是让它说早安日文，然后我们搭配上我们猫咪会给它说，猫咪帮我们翻译嘛，那它让它说。OK， 我就因为我会一直换，所以就是他说完，应该是先这个，然后我们给他1秒，不是，这边是要打早安，中文早安，然后呢翻译嘛，然后接着说出，请多多指教，请多多指教，然后用音效，我们播放，请多多指教。然后接着再来一个晚安，然后再来一个播放晚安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效果。こんばんは、おはよう。太快了，懂吗？就是我们没有暂停，所以说出早安暂停，所以我们需要一个那个等待1秒，多等待1秒看看。好，这边最后就不用了，最后就结束嘛。おはよう、こんばんは。应该说我的よろしく太短了 ，OK， 那所以这边1秒又太多，那我这边呢，还是改2秒，这样应该可能比较明显，2秒 ，OK。おはよう、よろしく。こんばんは，这样就比较正常一点的翻译。好，这就是翻译功能。那我们刚刚说我们可以播放音效直到结束。好，那直到结束我们就一定要加一个停播所有音效，不然的话它应该是不会结束啊。比如说我们这个 Crazy Dog。おはよう、よろしく。こんばんは，直到结束，可能是因为这个声音它为什么没有播到结束呢？因为它声音只有这么短，如果我们放一个很长的音乐进去，我们这边可以自己加一个。如果很长的音乐，刚刚有个循环嘛，好，我们直接现场加，惊喜搜寻循环，好，这个看看，这个就比较长。那这个比较长的话，
们这边把它放进去，因为这个太短了 ，Crazy Love 太短了，所以 Bossa Nova，OK， 看看会有什么效果。おはよう，よろしく，こんばんは。好，那好吧，那代表说它是播到结束，它才会继续说下一句话。那如果我们不要播到结束的话，我们可以就是让它就播放，然后看看会怎样。おはよう，よろしく，こんばんは。好，那这样子做呢，才会直到结束，它会等到这个音乐播完，它才会继续往下走啊。然后如果我们没有用我们如果不用直到结束，就可以当做一个背景音乐，它就会一直播，然后我们就到这边最后结束。就是它会继续开始播之后，这个也会定位面朝。说出，然后再早安日文，然后显示，然后再加翻译这样子。OK， 我看一下顺序：早安，播放，等待，多多指教，播放，等待，晚安，说晚安，结束，这边结束这样。OK， 那我们可以把音量打勾，看一下声音多大。那我们可以给它，比如说我们这边音高改变时，它有音高，还有分左右声道，这边可以改变音高，声音效果。音高好，我们改变，比如说负10，让它越讲越-20好了，让它越讲越小声，看看会怎样。然后，おはよう、こんばんは。好，很好，这不是音高跟音变不一样啊，改变音量在这里啊，音量改变是这里，音量改变是变小声，那我们应该把它在播放日文前。然后，おはよう。因为我一直把它变低，那我们声音效果清楚，把它放到最一开始，当然全部重来。然后呢，音高改变就是变低或者变高，比如说变50正的。然后那我们音量改变是变小声，那我变小声变多一点好了，把它小声一点，变50，看看会怎样。おはよう。它整个音高都被改变哦，有没有感受到？变成一个奇怪的电子音。好，那这个就是音高改变。那声道左右耳又有，就是左右边耳朵那个又不一样。我们比如说我们试试看，比如说这边看看会怎样。好，这个我们可能感受不到。OK， 你可能要戴耳机才有办法感受到。声音效果清楚嘛，然后好，那我们要让音量一开始回到100%，因为音量变0了，所以我们听不到声音。啊，刚刚是因为我没有设到100%，所以它2次之后它就静音了。那我们看一下声道左右声道有什么差。好，这个用喇叭。你的喇叭就会听得出来，右边有声音，左边没声音，这样子就是可以控制左右声道。可以，那音高。OK， 那你这边给我变-50，它就会。OK， 那这个就是这个整个音效的设定，很有趣吧？那之后你有办法就可以结合更多的音效在里面，加上你的背景音啊，或是什么故事啊，我们可以用一个故事，然后你讲话，然后有文字说明，就类似我们可以当 YouTuber 那样子，你说话的时候你用猫咪当字幕，你这样也可以做一个故事出来，然后就可以做一个可爱的童话故事之类的。OK， 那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音效完整的教学，有没有觉得很简单呢？那完整的教学还有这边啊，其实这边你还可以去修整它，你可以复制，或要贴上，它就双重喵喵，嘿，然后还有很多，你可以把它变响亮，变轻柔，或者淡入浅出，机器变机器人音，我们看看我们的这个，对，就变得很奇怪，爱轻柔一点。反转，哦呀，
反转就是倒过来念，它直接帮我们倒过来念。那你可以快播、慢播，对，然后大声一点，淡路，大声一点。好，那我们回到我们刚刚已经被我们改过了嘛，喵喵也变2声了嘛。那好，我们这次就看。这边很奇怪。好，我们先回到原音好了，0。这是刚刚那个哦呀吼，它是整个倒过来。哦嗨哟，它整个那个被我玩坏了，这个声音。反转，这个。哦嗨哟，倒过来。有啊，哦嗨哟，对，反正倒过来就对了。OK， 那这个就是整个声音的玩法，那很有趣。那其实这边就蛮复杂的，可以玩蛮多东西的。好，那这堂课就到这边结束。那大家要好好学习哦。OK， 那这个如果 split 音量你要摆成这个，你可以改小猫音量，它这边就会变成小猫音量。那当你有很多个角色的时候，你就不同角色有不同的音量，你可以再去根据不同角色再做不一样的变音调整、电子音调整之类的。OK， 那我看一下还有没有，应该就差不多。然后复制、删除 ，OK， 再慢慢来研究吧。结束。